那我们正常胸廓是要打开的，那我们如果从侧面看，正常的肩膀是这样，应该要成一直线，如果你圆肩就会变这样。那圆肩其实几乎都会伴随着驼背，你的脖子一定会往前伸，变成乌龟脖，所以对姿势有很大的影响。那我们可以用一个简单方法检测自己有没有圆肩驼背问题，我们就握住两支笔，然后我们轻松的大概甩个5下，我们看我们笔指尖指的方向。那有些比较严重圆肩驼背的人，他的角度就会变到45度。那如果你想要做一些扩胸运动，你可以准备一下这种弹力带。我大概准备了两个动作给大家做。第一个就是说，你的手臂要贴着身体，然后我们往外转，这是做一个肩膀后侧的肌肉。那第二个动作，我们是做一个扩胸运动，我们就直接想象我们的肩胛骨后面可以夹起来。其实你如果有认真做的话，你会觉得你的背部肩胛骨里面肌肉会觉得很酸，这就是你有练到正确的肌肉哦。